云南省地处我国西南边陲的云贵高原，云南按照当地的说法就是彩云之南的意思，听起来好像十分的遥远又十分的美好浪漫。没错，云南自古以来呢就与中原文化相互沟通，曾经繁华一时的南诏国、大理国也已随历史的脚步远去了，而扎根在这片红土地上的26个兄弟民族依然弹琴、唱歌、恋爱、劳作，让音乐装点爱情，把音乐当作生活，从而形成了云南风格独具的音乐风格。那么今天的云岭风情为您奉献的是巴乌独奏、恋歌和民族管弦乐滇池随响。